来，开始刮葫芦皮啊！这个是我家宝宝挑的，但是这个葫芦特别嫩，你看它这个龙头真漂亮。咱也不知道具体应该是啥样，这个载不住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很漂亮啊。先展示展示，然后我就开始刮。这个龙头也很好看，唯一的就是这下面有点不影响啊。两个小的，哎呀，哪来这么多呢？嘿嘿，你看这个龙头就不是特别漂亮，干巴看。这个也挺好看的，哇，这个真像个龙头，两个大须子，哇！但是这些好像载不住，今年成熟率不好。这个是一对双胞胎，这样在一块儿吧啊！但是这上面待会儿刮啊，去青皮，具体怎么弄我也不懂，就是单纯的挺喜欢啊。借这个葫芦的这个葫芦的这个寓意，怪不得叫龙头呢。你瞅这个，就像龙的须子一样，这个龙的脑袋啊。我爸拿渔网捞下，人家渔网捞鱼，他渔网摘葫芦，然后这个就是这样的。还有一个大的呢，我觉得这个大的刮的价值不大。为什么？你看它这个头这一块折了，没有龙头了啊。这个好大呀！先刮好看的，先给我家宝宝刮这个啊。我拿这个刮，不知道行不行？它这个太嫩了。好我看啊，还行。我开始刮了啊。哎呀，想着挺容易啊，净给自己找活干，啥也爱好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哇，这个龙头真的好漂亮，这两个要是能载住的话就更美了。龙的那个叫啥？轻轻的啊，轻轻的，这可是孩子喜欢的。这么一看，真像龙头啊，刮的可费劲了。哎呀，但是这个不知道能行不行啊？这个没熟透，太累了，先放一边啊，进行下一个。又完成一个，这个是8啊，这也带8。今年的葫芦你看，这个都带着伤啊，但是没事，这屁股上也带伤，这个就相对硬一些啊。太累了，歇一会儿再刮下一个。完整的，好看吧？哇，它这个这么看啊，两个龙犄角，飞龙在天。歇会儿。这一对刮好了，太费劲了，也不知道刮干净没有，看不清楚，因为这两个是连着的嘛，我怕刮掉了。小龙头阴干，接着刮。又咔哧好一个，太累了，还有3个不想弄了。然后这个还长2颗黑痣。这一颗，接着呢，又刮好一个，太累了。这块不是啊，这块是伤疤，越刮越不想刮。还有2个大的，但是有一个这个龙头挺好看，别折了啊。然后这个不太好看了，待会儿就不刮它了。没准又刮了，继续。来看看呀，终于刮完了，刮了我好几个小时呀。你看这个像龙吧，这是双棒，累死我了。但是这批葫芦熟的不太好。